既然什么惩罚都毫无怨言，那就以身偿还吧。以什么？怎么装了那么久本王的对象，现在不应该有点实际的动作吗？冒充世子一直给王爷写信，是我的错。王爷，这事不怪任何人。那3年前的宫宴，你要怎么解释？总不能是你家世子爷被你扒了衣服，被迫和你调换身份吧？我温泽里，你是当本王好糊弄？王爷，可以不要刨根问底吗？若非结合面唆使，你又怎么敢？本王不是责怪你。王爷，可以让泽里回府吗？世子爷还等着奴回府禀报。让你回府看你受罚。温泽里呀，你这一句奴，杀得本王心好痛。